桂林山水甲天下，阳朔山水甲桂林。漓江如丝，碧水青山，一片迷人风光。古人曾作诗赞叹：江山如此多娇，桂林甲天下。漓江如丝，穿山越岭，秀美绝伦。阳朔山水奇峰秀水，令人心旷神怡。桂林山水是中国的瑰宝，是世界级的自然遗产。它以其独特的风光吸引了无数游客前来参观。如果你有机会来到桂林，一定要欣赏一下这美丽的山水，一定会让你流连忘返。